I bring all the drama on my mind. I bring drama on my mind. With my girls in the back, girls in the back.女团 aespa 队长 Karina 日前被韩媒D社爆出热恋演员李在旭，指出两人在米兰时装秀上一见钟情。返韩后，尽管工作忙碌，仍会把握空档约会，主要都在男方住处附近见面。消息爆出后，两人皆透过经纪公司证实恋情。身为第四代当红女团，在上升期就被爆出绯闻，震惊娱乐圈，让大批中国粉丝难以接受。不仅出现脱粉潮，还有粉丝直接派出示威卡车到 SM 公司门口比分手。没想到才认爱八天 ，Karina 在五日深夜突然抛出手写道歉信。有别于中国粉丝较为激烈的反应，不少韩国粉丝在看到这篇道歉文后都相当心疼 Karina， 纷纷留言表示。